我看到那个什么卫报啦，讲说台湾人瑟瑟发抖啦，但我这我也不懂，这个到底怎么来的？不知道，真的不知道怎么来的。我的感觉台湾人没有瑟瑟发抖啦，没有到那么夸张，但是我觉得大家还是会有一点害怕。从几件事情来看，第一个就是说我今天去那个地方的活动啊，大家在看电视，10几个人，一看到我就问我说，到底会不会打？因为就是在关心这个事情，就看电视嘛，然后就觉得很紧张这样子。但我觉得这一次跟1996那一次台海危机当然不一样，那一次是因为好像是第一次发生，几十年第一次发生，大家比较害怕，所以很多有钱人都移民什么之类，房价那时候还下跌。这一次今天的股价还有上涨啦，所以惊恐程度没有上次那么大。可是问题就是啊，大家还是会紧张，为什么呢？因为俄乌战争还在打。那时候俄乌战争是怎么发生的呢？就是俄罗斯呢，先在东部先集结，然后呢，他在白俄罗斯那边先集结，做军事演习嘛。那本来乌克兰也认为说没事啊，过情人节啦，不会打啦，他只是在军演而已。就忽然间一军演呢，东部就开始进来了，然后北部呢也往基辅了。那很多人担心呢，就说这次如果在这6个地方军演，会不会忽然间一个炮弹就打过来就开打？其实大家会有一种有既视感。我觉得这一件事情大家是有点担心的。然后第二个就是大家有一个指标了，昨天其实在桃园跟台南呢都有飞机升空。那台南的部分是晚上10点30分，他们的那个地方的那个粉丝团呢，有人呢就 PO 出来说，你们有没有听到战机升空的声音？然后就此起彼落就留言，有永康这边有，然后另外有留言说，我看得到明天的太阳吗？就是大家就开始非常紧张在讨论。然后呢，台南完了之后换桃园是半夜1点的时候也是一样，在地方的社团说，你们有没有听到轰隆巨响？有，我家气密装我都听得到，太恐怖了。然后有人说，这是不是空袭警报啊？原来这个全部都是战机升空，就是说大家其实也是有点担心，好才会去 PO 嘛。好，那现在问题来了，我们当然是非常不希望打仗，可是万一真的空袭警报响了，好，如果真的空袭警报响，该怎么办？这不是讲说，今天还讲说我们是台北吗？有4600个防空洞，可以容纳1200万人。对，路透社刚好今天就有一个新闻，就5个讲的，就是台北就有4600个防空避难所，然后可以容纳1200万人，大概是台北大概3、4倍，可以容纳他们3、4倍的人。但是问题来了，一般的民众，你们知道防空洞在哪吗？大家不知道。大家不知道。那个路透有去访问一个在台北地下街跳舞的高中生，就跟他说，你知道这个地方其实是防空避难所吗？那高中生说，我不知道，原来是这边哦。代表说我们的国人其实不太知道说，万一今天真的打仗之后该怎么办。其实这个事情代表说我们平常的这方面的宣导其实是不太够的。那我觉得刚刚我给大家看那个图，我还想给大家看一下。其实我们的政府有没有告诉我们，如果说我们台湾假设真的开战，全岛被封锁，我们该怎么办？他现在是这样子，就北部、东部、南部有演习，叫大家避开走中部。好，那问题来，如果中部也有演习呢，或者说开战，我们整个被封锁，那该怎么办？其实从今天交通部的反应来看，之前好像没有沙盘推演过。因为今天的感觉就是，中部没有封，你们就走中部。那你有没有告诉我们说，如果以后全封的话，该怎么办呢？所以我觉得，好，中共在演习，那我们这边应该平常也要演习啊。你要跟我们说遇到状况该怎么办啊？然后还有现在民心会害怕，就是说接下来老共一定会很多经济制裁嘛。今天要宣布就是要制裁3个农产品嘛，有什么白带鱼啊、柑橘类的水果跟那个什么冻竹夹鱼哦。大概会损失8亿啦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农委会寄出来的方式是什么呢？寄出方式是说，我们来发农游券啊，就是30万农游券，你只要买600块钱的相关产品的，你就可以抽这个农游券这样。那总不能老是补助嘛，总不能老是用这种促销的方式，有没有？以后一定会越来越多啦，我相信一定会越来越多。那办法怎么办？元之刚刚讲的这些，不过第一个老共是好几个部门，你可以看得出来，他们一定就是非常绵密啊。要对台湾文攻武吓嘛，它有大概5个部门接续的不断做很多动作，经济制裁方面一个，那这些我相信政府会有一些因应这些措施。可是刚刚元之讲的，民心真的有浮动到了。这个，因为这个英国卫报说什么台湾人瑟瑟发抖，那我刚刚看到这个元之他讲的也是感觉有点瑟瑟发抖的感觉。我是没有瑟瑟发抖的感觉，但是我看到刚元之那样形容，我有点忍俊不住啊。好，就那个。我当然这个东西每个人的看法是不一样，不过我是觉得就是说，其实裴洛西来台湾，他其实你如果看他整个包括他华盛顿邮报投出的原文，包括他来台湾讲，其实他正是要用行动来表示说
美国一定用实际的行动来捍卫台湾的安全。台湾的安全也不是只有台海之间这个中国跟台湾之间的问题，而是整个国际上注目的问题。所以我常在讲，台湾要怎么样安全？台湾如果要安全，就是一定要把台湾问题国际化。台湾问题如果越内政化，台湾会越危险、越封闭，然后到最后就变成是这个好像就真的是变成中国的囊中物。所以你想想看，其实这2天这个裴洛西来台湾，那是全世界在关心的。你看这几天，我看台北的所有的这个国际的媒体，我看是比国内的媒体更加的疯狂。所以我认为这个部分其实反而是担心台湾鸟在。那你说中国他会不会这个搞你？他当然会啊。当然，这个我坦白讲，这就是台湾的这个必须要去面对的一些状况嘛。哈，你比如说这个，我知道就昨天有一些食品呐，哈，这个一些很知名的，像这个月饼呐，哈，什么乖乖啦，什么泡面，什么也都被禁了。那个你说有没有影响？大大小小都有影响。那包括这个可能陆续他又会采取一些行为哈。那我是认为说，面对这个状况，我觉得让秦涛聊天啊，就是说未来因为这个整个世界局势已经走到，就是说，包括美国对中国的态度，它已经不再是模糊，它也是很清楚。所以在这个时候选边站，我认为是必然的。所以你看，不要说民进党啊，你说国民党的这个党主席这个朱立伦，朱立伦他这2天国民党内也是炮声隆隆啊，这个包括吴思怀、叶玉兰，这些都是不分区的立委，他们对这个裴洛西来台湾也是意见很多。那到最后，朱立伦他还是要抓一个定调啊，他定调什么？国民党立场很清楚，诚挚欢迎。好，那诚挚欢迎裴洛西会不会受到一些政治冲击，或者是一些相关的一些民生冲击？当然会，但是就看你选择是怎么样的一条路嘛。你可以拥抱中国，你也可以跟美国这个更加的这个加深厚的友谊。那这个就是路线的选择。包括国民党的这个曾明忠，他在立法院也是坦白讲也是蛮强悍的。他是讲的客气一点，他说我总召。国民党很欢迎，我不知道这个意思是怎么样。我看他全文，他是说我总召，我说的就是定调，国民党就是欢迎。对，我希望是这样。他是这样讲，我是担心他在讲说我欢迎的时候，突然脑中闪过费鸿泰的这个面容，突然顿了一下这样哈。那当然，国民党内其实坦白讲，这个反对裴洛西来，或者是站在一个比较激烈的这个立场上也不是没有。那我觉得这个未来就是一个选择的问题。那这个选择其实都没关系，但政治人物要开诚布公，你要告诉人民你的主张、你的选择、你的价值是什么啊？这个东西没有办法模糊，那这个交由人民来做选择。那会不会承受一些这个后坐力或承受一些代价？我相信必然的。但是就是看我们要怎么样共同凝聚团结，把那个损伤降到最低。OK。